各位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下面咱来读这个教育部的朗读稿，我想讲要甲迄个啥，115年度学生组的甲读不完，所以未来这几天会继续读啦。反正可能读到迄个啥7月底吧，我来按上。当然。有当阵啊，无一定，我都照顺序啦，不管，反正暂时是像安尼。我就讲，都合内拄好，时间内拄好。原则上，台北时间毋是到12点，做伙来遮读寡册。我伫 YouTube 是有直接开一个直播啦，网参考安尼。伫 YouTube 顶悬应该使找到袂少资料，所以你若有兴趣。应该袂使网参考，我伫 Clubhouse 即搭遮就来打一寡连结吧，就是即个曾阿文博士伊有去迄个啥话顺诶，就是讲遐个文章、遐个字词要安怎读了，要安怎变了，当然。不了重要就是各地方各腔口有伊的精差，总是目前伫咧台湾即搭遮大部分拢是安怎讲南参腔啊吧？这是语言交流的过程一定发生的代志，所以前一阵嘛才听到讲有人伫咧讲要依持什么腔即条代志，其实。非常困难啦，非常困难，所以我直接网参考吧。好，顶悬的连结是曾阿文博士有话顺的，我咧确认我那嘛有打啦吼。当然伊嘛敢若有连起声音档，声音档的部分可能，至少敢若有真平甲空显hiệu各小组的，国中甚至高中的，我无确定其他。什么单位啊？什么所在？提供我毋知，总是暂时就提供遮个信息吧。因为你若有兴趣，其实拢会使网参考啦。反正即摆网络顶悬资料不哩济，你找着大概拢挺好运用安尼。反正咱就是。干嘛像你讲？主页投狗页表，有啥物资料，咱就找啥物资料嘛。要是会使找到啥物资料，咱就来看啥物资料嘛。可能是安尼，反正，后个日，大概可能迄个啥，等于是后礼拜吧，差不多吼。可能想讲要来读即个台湾通讯网报，应该是台湾通讯网报啦，因为迄个啥。2012年开始，台湾通讯甲台湾网报的合刊，合作一本，本正的台湾通讯有伊的发行，台湾网报嘛是，当然，这种毋是有通好趁大钱的生意还是物件。无啥人要做，世间总是会有可能其他人认为的戆人，迄种人去做一寡甚至了钱的代志啊。这应该嘛是算咱台湾这个社会高水的所在吧，我是安尼想啦。所以我看我要加一些教电起来吧，所以我直接网参考吧。当然。不管是读遮的资料，还是读什么册，还是啥，甚至讲去参加考试，这绝对毋是生活的全部啦。当然你家己当做生活一部分，我感觉是也会使的啦，也会使的安尼。我的身份啊，所以拢找无啊。我是要搭迄个教电。也是提供了一寡附录起来连结啦，
当然，我讲你去网络找，应该是，我那嘛真简单找到才对啦。迄个是，迄个真正看到，迄个是，我咧头一步会使，就是今年迄个教电，毋是教电，教部伊迄个朗读稿的定稿延到7月30日，旧年敢若嘛是，所以这真正就是因为写稿的人无法做的时阵有法度收到稿量无够的时阵，就感觉安尼会哪来哪去，所以就其实逐年拢会顶啦，只是安怎讲，应该是平常时就挺好写，只是教部有一个麻烦是你若去互伊收去，伊若甲你讲伊要收，你敢若有3年啊，几年你袂使摕去别所在，搁斗就对啦。当然，教部的投稿是有淡薄仔钱啦，即摆敢1200块的款，所以其实是会使试看卖啊啦，拢试啦，要安怎讲？万无万少嘛吼，敢毋是安尼？我伫咧找无啊，安尼话我大概想头前去啊，找无我要到底的连结，个附录找台语遐个线顶艺术店，好，遮啦总算找着，这是当时旧年囥到当哩。好啦，反正我就讲多项来拄好，时间来拄好啦。特别时间毋是9点至10点，做伙来遮读寡册啦。9点进前，随讲剩几分钟啊，反正我若继续读这个《拿顺水》的第3本小说《开花结籽》，因为这个小说就讲一种文本啦，因为教部的遐个资料其实有伊的限制，也就是因为是朗读稿，所以有目的的，伊是要互阅读的人，还是读点的人有声情通个表现，所以就罔听，我就朗读安尼。英子爬甲强要断开，哪串哪回话讲，去人兜生性袂使空心，搁再讲，你要两个要大毋大的细汉囡仔伫厝里，咱是家己人，后过就免遐搞礼数。那囡仔甲插门的喇叭锁准叮当，那煞进前讲到啊，未前看到金鸡的人影。一工臭尿咸味，就先卷入来鼻孔内底。因子三手囡仔往喙甲鼻孔，连骹挖去总铺的边前，才1秒尔。即时后甜目眶红起来，徛伫尻川后的明珠讲伊尿正紧，要先去便所行一逝。3花做2花，撞落去2楼门边的一间仔。念伊阁爬起来3楼的时阵，伊甲阿宝也讲，2楼马桶的水袂强滴，臭味沁起来3楼，较加嘛规间臭干干，真正会激死人。抽水碰不歹去，水塔袂拍水的缘故。阿宝伸砖头啊，绕头壳皮，有淡薄仔歹生气，阁讲，我会想别部去修理。所以这应该是民主伫咧冤话啦，莫用甲遐尼歹听，所以讲是2楼的臭味结到3楼，无较有可能一入门就随闻到迄臭着化味，总是会晓讲话袂晓讲话，真差大家是食吧。好啦，反正时间到，咱就转来读咱的朗读稿。好 ，Carol 嘛来啊。反正，咱要读的是115年度，也就是今年度学生组的朗读稿。读到国中组啊，这2天有考试嘛，所以反正考试只是一个过程尔，所以
罔听罔参考。好，来，这个第4篇，欢喜做志工。当然，欢喜做志工，欢喜做志工，看你要甲欢喜当作是复数，是褒义，还是啥吧？好，我看几段，1、2、3、4、5、6、7段，好啦，欢喜我先读一段，然后后壁是毋是？志愿你会使读2段，无要紧，好吧？你读1段，伊第2段算不了大段，所以第2段你读了后，有啦，你读2段好啊，因为这2段可能甲迄个第2段的量嘛差不多啊。然后假如看你是要规半读完，还是要读2段拢 OK。吼，看伫你若无读完，我会使接续落去读。可能你读后壁迄段应该嘛，后壁迄段应该正手边迄段应该是 OK 啦。好，来，这个115年度国中组第4篇，欢喜做志工，人事帖。阮爸母拢是教册，自细汉因就一直教示阮爱做一个有本分、佮有责任感的人。伊嘛会亲身做互阮看，也是做好模范，互阮学。开始哦。好，来开始。自我读幼稚园开始，逐礼拜的休困日，拢会带我甲小妹斗阵去做自我回收、分类的工课。凊头我感觉会笨死，太无去吵吵，尤其毋敢惊活去，敢若徛伫边仔看。你啊，看着一个囡仔遐甲囡仔做时，用较小精的搭塑胶壳仔，实在真趣味。我就惊我去甲因做伙耍。小妹嘛会将阮后边的杆仔甲讲啊分类，叫归堆。有当时半夜会斗相共，甲塑胶杆仔的壳准废，也是甲阿鲁米讲啊留变。师姐甲师兄定学了阮姊妹啊足敖，听着害阮感觉真歹势。好，感谢啊。阮换你。输当时我还细汉，毋知影安尼做要创啥，敢若感觉真好耍，就对人戆啊做。尾啊，阿母甲阮讲，粪扫会当变黄金。阿爸嘛去网络顶找一寡资料和影片，互阮看，互阮了解，阮是咧做一件真有意义的代志。阮就愈做愈欢喜。逐摆做煞，规身躯拢足拉散，毋过阮感觉真有成就感。三不五时，阁有师兄会煮食着透心凉的绿豆汤，甲大家分享，大家食甲心凉鼻吐开。有时师姐嘛会煮芳讲讲佮甜不不的红豆圆仔汤，互阮做点心，互人足甘心的。好，继续换你，感谢。我读高中的时，学校规定高中3栋内爱摕到34点钟的志工时数。较热的时，同学就招我做伙去进前毕业的国小斗摒扫，哪做哪佚佗。虽讲真轻松，但是我感觉安尼足无相识，佮无啥成就感。尾仔我就无想要去做啊。父母知影了后，就招我甲小妹做伙去做社区的环保志工。伫休困日，和人斗阵，也扫街、扫街仔路，也是去捡垃圾，甚至是参加种溪，去溪边捡垃圾。大天时，阮惊日时天伤湿热，阮拢会伫天拄拍破光就出门。有当时会拄着透风落雨。我嘛是风满清嘞，听讲拢嘞，天啊热嘞就出门，真正是欢喜做，甘愿受。你要读完无？你甲读完好啊。阮规家
伫休困日做环保1万年嘛，做尾20天咯。环保已经成做阮日常生活的一部分啊。感谢父母的参加，阮会永远记条条，嘛会继续传承落去。好，感谢啊。所以这一开始看伊头前讲，就讲伊咧模拟，我咧摇啦，就讲这是国中组的朗读稿嘛，吼。其实我毋知各位朋友，就讲这互国中组去读念，甚至教育部的考试啊，拢真注重汉字，所以对囡仔要去考 A 卷这条代志，其实我毋知各位朋友感受还是感想安怎，我是感觉不哩困难，因为囡仔伫学校英文尔济功课，若即讲要学台语，搁学遮尔济汉字，敢有迄个专才啊？我毋知影。若要来学台语，其他的科目是毋是全有会放弃？我毋知。毋知咱台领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伊即个，请讲，请讲。因为讲除非是真正有对台湾有趣味的派去认真了时间去学啊，无是应该是较无法度。因为亲像伊讲这做环保，然后伊讲到读国中的时阵，因为爱去有迄个算啥，爱摕着志工的时数，才去做。毋过伊尾也感觉无心识，嘛无成就感，就无想要去啊。所以伫台湾变成讲，遮个父母去互遐囡仔讲台语，然后伫伊成长的过程，目前听着看到，就是有一寡人也拄着一寡无讲介好的代志。遐无讲介好的代志，有各式各样的无好啦。毋是去互伊的环境，伊的边仔伊的囡仔伴，拢无啥人咧讲，敢若会讲即种囡仔伴毋捌的，甚至有的大人反射直接就甲灌落去啊。所以变成讲，伫台湾要请用一个有才调讲台语的囡仔是非常无简单，因为敢若一个什物所在，我袂记，反正迄句话就讲什物，要请用一个囡仔是需要规砖头的力量来共同灌入去的。啊，当然这可能是某物所在，可比讲什物，倒一个原住民部落也是声音的讲法嘛。啊，在顶世纪，甚至1990年、1980年进前，可能就是大家拢会类似安怎讲，敢若相放伴，或者是敢若三角合作，就讲总是有无拄好的时嘛。啊，囡仔就是大家公家市、共同市嘛。当然，迄公家市、共同市，毋是像因中国第一设的迄种什么人民公社迄种共同市，是大家厝边兜、厝边隔壁，什么人因兜的大人无伫咧，囡仔可能无饭通食，啊，就走去另外一家有通好食的所在嘛。所以是自然而然去发展的嘛。你讲政府要介入创出迄种类似中国过去迄种人民公社，伫台湾可能我感觉应该是安尼讲，可能大部分人拢无爱安尼吧。啊，当然迄牵涉着讲，即个社会敢有得建立自主，或者是互相协作的迄种想法，这可能爱时间吧。啊，台语环保，我就感觉对我来讲，感觉有一寡共款的所在，就是拢无啥人要做，尤其这个时间点。要毋过，若准有去做，可能会使得到无共的想法吧。我想的是。啊，当然这篇文章上尾啊，就正手边去搭遐，伊讲伊尾也无想要去，尾啊因老爸老母甲伊招，甲伊安怎，伊才有感受到讲欢喜做甘愿受这条代志。啊，所以对台语来讲，这个语言，当然你若是。后壁听到的就讲，你若是30、40岁以下的，就讲嘛，伫台湾，准讲你敢若晓讲华语，袂晓讲英语，袂晓讲台语，你嘛是共款会使活甲真好势啊，无啥物问题啊。要毋过，你的生活，敢是每一个人拢想要过？这我毋知影，至少我毋是啦。我毋知咱台顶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
我无确定伊即篇是当时刊当时写，有一寡名词就是因为算啥，敢袂使讲时代感。第二段伊讲自我读幼稚园开始，也毋过听伊讲，毋是听伊讲啦，你讲目前看到的资料就是，马英九总统上任了后，就甲幼稚园改做幼稚园，啊，所以就有人咧讲，你若写幼稚园是毋是？真正诚久诶。当然，这篇文章作者最后有讲嘛，一目里嘛做要20冬咯，啊，就表示可能真正就是马英九做总统进前诶时代是幼稚园，而马英九做总统了后，就甲幼稚园改做幼稚园，所以有人会讲，你写幼稚园甲幼稚园对来讲是有真差诶，这是幼稚园。过来就是，咱即摆拢讲国小、国中、高中，也毋过。1968年进前是国校啊，然后初中，1968年是初中，啊1968年进前是国校啊初中，1968年以後才是國小國中，啊所以到現主時，有個人伊會去寫國校啊，寫國校的時陣，可能就別人會講，你這敢是1968年進前，咁嗰個看落去唔是啊。所以就人會懷疑講，目前的法律的用字是國小、國中、高中，也毋過在民間有一寡人原來會繼續使用1968年進前的稱呼，國校啊、初中、高中，因為高等中學可能嘛是高中嘛所以變成講目前為止，咱看到這個文章的時陣。可能要小可去判斷講，伊到底講的是啥物貨？伊幼稚園，這是2008，應該2008吧，差不多我印象中，進前睇下真差啊！國校、初中甲國小、國中這種真差是1968年，所以目前聽來看，敢若有人接受這組，無接受另外一組，這會變成。有淡薄啊，安怎講？僥倖還是雙標？我唔知。好，唔知咱台語嘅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無？咱台語人咧講，敢會講托兒所，還是敢若怪？托兒所，因為迄是牽涉着講，或者伊即馬一個講法，敢若是有一個是敢講啥物？學齡前啊，學齡前，個學齡敢若是咧講，幼稚園這種誒。托兒所這個名詞，我印象中可能是4-5歲進前吧。當然即馬，敢若有一種叫做啥物托嬰，還是育嬰中心，迄個托兒所、托兒所。一般我印象中就是4-5歲，還未讀小班的時陣，因為你若小班就表示講，伊有基本的自理能力啊，所以會使去讀小班。也毋過4-5歲進前，伊可能凡是有個囡仔啦，厝裡可能較顧還是安怎，凡是可能咧穿尿珠啊咧，這種就變成講有淡薄仔麻煩的。可能來愛去，所以我無確定即馬到底要安怎去稱呼這個所在，什麼托嬰中心、托兒中心、托兒所這種的，這敢若佇台灣是毋是嘛有迄個相關的法律條？因為佇可比講的，我所知的教育部有啥物國民教育，然後國民教育凡是個我拄仔講的嘛。幼稚園進前的迄種，因為老爸老母無閒嘛，閣無阿公阿嬤無阿公阿嬤通去鬥顧，就只有寄人顧、請人顧嘛。請人顧、寄人顧，迄伊閣毋是去讀幼稚園這種的，就是對遮志源所講，可能托兒所。我袂記你到即馬，有誒敢若是佇咧幼稚園內底有附設托兒所這種。
敢若是安尼，目前敢若无，可能嘛是有独立的吧，嘛是敢若有迄种，讲即马就是一两岁进前，一生出来了后，因爸母无闲，无在了家己顾，着上班时间请人顾，请人顾可能佫有分，到底是24点钟的，还是敢若上班时间的，有包括假日无？顾可能顾到一两岁，有才调行，甚至开始要学讲话可能就才转去厝里，和爸爸妈妈做伙生活，无时到囡仔开始学讲话了，拢咧叫别人爸爸妈妈，迄嘛足奇怪嘛。所以有可能我咧猜想，是毋是寄人饲，请人斗顾的时阵，可能一两岁、迄个分界点吼，然后到4、5岁。这中可能就是有一个托儿所、托儿中心，还是啥物组织，通去帮助这囡仔，因为老爸老母无在调顾，无时间顾，还是无度无看通顾，无卡通顾，所以用这种方式啊。三你嘛来啊！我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这篇因为我会感觉字数拢差不多啦，当然就是迄个段落，就是有诶较侪段，有诶较少段，因为因教育部就是拢甲迄个啥字数控制伫咧700至752，差不多是因为有电子档，你要去算字就真好算嘛，所以可能是超过。当然我就讲我所知是，即个文章投去了后。因可能先看题目内容敢有适合，还是敢好摕互人读。若准讲因有介意，可能会甲作者协调，因为听起来目前听就是讲收到了，可能来回回佫会敲咧骨落改，就讲你的字是毋是会使改？你这意思是毋是需要调一下，还是安怎？字数是毋是要减是啥？就讲拢会去啥？合作者往来，或者是确认就对啊。所以来回回毋来几届，听讲有3、5届以上咧。甚至有作者坚持啥物用字，还是啥物货，教育部迄边就讲，最后讲，好，互你2条路。你若要坚持即个用法，尼即篇我就无要看。你若无坚持即个用法，讲要换做即个词，尼 OK 就会看。有看无看的精差就是，有看3年4年以来，有要收无要收啦吼。有收，可能即马个费是1200块，旧年准年是900块，吼。你敢要为着即1200块？放弃你的可用腔口，还是你的用字？因为这个物件就是，就敢若足侪作品，无可能一改就完成啊，一定是嘛改几改过嘛。所以看你要徛伫什物角度、什物立场，我就讲，迄个像杜信良是1982年出世的，伊原来嘛真侪作品，有去台湾通讯网报投过，有伫咧。至少1、2个县市的文学奖投过，有互接受，所以就讲，咱先写人要看，啥物是人要看？就是有评审看过，讲 OK， 这个作品袂歹，会使看。或者是我就讲，迄阵我投去台湾通讯网报的时阵，因收到嘛是会，至少一定先读过、顺过嘛。当然，听伊讲，可比讲台湾正线，也是有一寡杂志、一寡刊物，因是。内文校订，就是你的用字用词拢无咧甲你改就对啊。当然应该嘛拢会看过啦，大概无可能完全无看就甲你砍出来，差不多无可能的代志嘛。不管即马写的人侪啊少，若无教时阵，反正内底人家己写嘛无的确，就敢若台湾通讯伫咧头前，10期20期嘛，拢即种方式嘛。迄个郑良光先生，伊头尾敢若总共创作10个笔名。去写无共的主题，这敢若是伫咧
360几期的大部分通讯网报内底，因去访问伊的时阵，伊才去讲，就讲苏东时无遐尼侪人写，只有伊家己跳来写。所以一寡杂志就是讲，伊虽讲讲是内文较丁，抑毋过内容甲因的杂志的性质有符合啊无符合，伊嘛是会去考虑的。就敢若现主是你甲台文的文章寄去联合报，伊要甲你订无？你寄去中国时报要甲你订无？无一定啊。所以每一个刊物、每一个杂志、每一个报纸，因拢有因的想法嘛。只是迄条线要画伫倒。迄阵大部分拢是伊收到时阵就是因先看过了，就讲你这段咧讲啥？什么意思？还是啥？当然，大部分通讯网报因有因家己的用字的管理原则。你若去网络顶悬找，因有一个表，就是讲原则上因伫即搭车，因的一寡用字用词，因会安怎写、安怎用。我凊彩后壁记一个，毋是安尼真正的，毋过你记一个，佮讲国家即个词，吼，咱拢知影，你一听到国家，你有两种写法，全汉字也是全罗马字。我调工后壁凊彩记一个，就是讲，有可能伊就是甲伊写做 KOK， 甲家庭的家安尼代表国家。当然毋是即个例，我是记一个例尔。所以因有一寡词，就是用即种方式去处理。当然，毋敢若伫什么所在有囥讲因的理路是啥？我所知就是，若算讲迄个汉字的使用，差不多无人有意见的。吼，佮讲国家，即个词大概无人有意见吧？就写做即两汉字啊，你我都写做其他汉字，我嘛甲你配合。所以类似即种什么国家、社会、自由、民主即种汉字无意见的，就用汉字。吼若有意见的，佮讲有个人讲即字爱安怎写，迄字安怎写，安尼因就用罗马字。过来就是讲一寡拟声词、状声词，甚至翻译的名称，因可能就是用罗马字。吼甚至讲啥？无确定的，就讲都有争议嘛，无就无确定的，就用罗马字。过来就是你要表达你的腔口的，你要表达恁迄个所在讲即个名词的腔口，听起来看起来你嘛知，或者是因嘛知影，和别人无共款的，安尼就可能用罗马字。可比讲我就一直讲啊，热天公园内底树仔顶会叫的迄种虫拖是啥？单头单尾可能6、7种的讲法。当然对中文华语来讲，伊可能敢若一种讲法，或者是伊嘛会使讲伊有3、5种讲法，毋过3、5种讲法有一个共同的字。迄个共同的字大概伫中文华语内底无第二种读音，无，还是我即个外国人，我敢若晓学迄种读音，所以我毋知其他读音，我毋知。毋过对台语来讲，我学台语了才原来单头单尾迄种虫拖竟然有3、5种，甚至5种、7种的读音。即个部分，你伫写作的时阵，有可能恁迄所在的讲法甲别人无共款。甲别人无共款，目前教育部当然嘛有汉字的写法，你可能会使用你罗马字的写法，即种方式。所以，即种刊物、即种物件就变成讲，目前咱无一个委员会，咱无一个组织来统一。毋过换一个认真来讲，就是因为单头单尾遮尔侪种腔口，要安怎统一啦？是要照你的腔口，照我的腔口。迄阵我听着讲，为怎样教育部要选高雄腔成做优势腔，还是第一优势腔？是因为有一个讲法是，北部的人先放弃讲台语，无一定是台北人啦，是北部的人啦。北部的人先放弃讲台语了，因为迄个台语已经经过不了侪时间的互相影响。所以就讲什么，原底是泉州漳州，变做不漳不泉，也漳也泉，就是讲南参口就对啊。高雄是因为这个城市当伫咧发展，迄个音可能阁保留1980年甚至1990年进前的腔口，所以就为着要甲迄个腔口保留伫咧，所以1990年进前的腔口，成做高雄迄个所在。其实1990年迄个腔口其实嘛，毋是纯粹的泉州腔，毋是纯粹的漳州腔，毋是啊，已经开始有一寡南参腔啊。伫咧读
蔡培火的10项关键内底，伊家己嘛讲啊，就讲伊的腔口可能因为4届去加拿大，伊的腔口嘛已经有南参啊。1925年啊26年，蔡培火所出版的10项关键就即种现象啊，你讲到1990年，即个现象绝对是南参咧搁较多的。所以对我来讲，我个人嘛是即种。我讲我去台中读册了，等阮阿母讲，啊，你个台语哪变啊你？这是语言交流互相影响，无法度避免的一个结果啦。好，歹势我讲伤侪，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你可能我来啊。既然讲，嘿，讲你讲。迄个规世人读册拢是伫台北，一直到像你讲台中去读大学的时阵，转来就变做一喙的迄个海口腔，我就讲，早囡仔哪会讲一句，来讲海口腔安怎，就是厝内无习惯的音啦。毋捌听到过啊。对，我讲都趣味，像讲我讲妈妈就好啊。我讲妈妈讲话，阮妈妈的腔口甲阮阿姨的吼是无共款的。阮阿姨就是因为这是真趣味的代志吼。阮阿姨是我讲过讲阮母也是泉州腔嘛吼，抑毋过阮阿姨家是外省人，嫁外省人的关系，当然无机会讲台语嘛，无机会讲台语，所以伊的口音就会保留落来，对，嘿，保留落来，嘿，所以讲你甲听伊讲话时，嘿，伊每一个伊拢是泉州音，毋过因为阮母伊嫁去宜兰，宜兰伊就去透南调，所以讲咧，阮母的音就一半一半。走去。外国讲话时嘛，真趣味代志，我就是甲阮母讲话时。迄个伊要讲啥，我就是讲，我即摆爱学泉州音，因为我会南调，你知道但是我又很有仪式感，我知影讲我即摆讲的是哪一个音，阮母其实伊即摆较无迄种泉州音去，毋过我讲的时候，像我食饭食饭，我就是讲，我到底是甲阮母是讲食饭还是食饭咧？伊个当是讲食饭咧。哎呀，所以这嘛是，就讲咱要对倒一个腔。敢有要对啦，还是敢有要对？我嘛腔嘛是拢乱窜，有对有个对的音嘛吼。敢有要对？吼，你要对象无？所以这嘛是一直到我个人嘛，一直到呾讲，我敢要固定某一个什么腔？毋过就讲想要固定一个什么腔的时阵，上面无法度遐尼安心自在、自由自在，吼。过来就是，敢有啥物？因为目前伫咧迄个啥民视林界朴树伊迄个讲台语当着是吧？吼，迄个节目内底，我袂记咧第几集内底，伊有讲到这，讲你若是即个字，吼，即几字讲即个音的人，安尼你这字大概拢讲这音，吼，是即种腔，伊嘛无特别去讲这是泉州、漳州，伊就讲根据研究，差不多是即几字有啥物嘿即种的嘛，吼，是安尼。另外一组就是安尼，吼，伊甲的真差，会甲的真差。我嘛早着分袂清楚讲，到底倒一是泉州腔，倒一是漳州腔，伊拢已经南参甲迄种，我就讲我个人上明显、上有意识就是讲，原底我讲的腔口是马。去鹿港的时阵，伊就讲，因甲即3字，吼，用中文来讲是买马话。吼，中文3字完全明，完全无真差嘛。毋过我原底腔口是马安尼。结果伊讲因鹿港遐就讲啥马安尼。即个音乐讲袂歹听，我就甲伊学起来。有可能就是即种想要去学习无共的腔口的时阵，就互我家己原底腔口乱去，才会转来了。阮无你会台语了变哪里？所以这嘛算。我感觉是算啥语言的一个趣味的所在啦，因为毕竟这个语言各有咱这种话的人有在讲的，伊就会变动。这是现主时，就是不幸悲哀悲惨，就是20岁以下，听讲剩1%尔，这是我感觉。我来遮读册时阵，我对因的文化吼，有真济的观察吼，咱讲观察。我就讲代志讲，简单
一个人甲一个人会亲口吼，你讲会共还是无共？因袂讲像我安尼吼，像安尼做侪交易的，交易讲啊，我这音调啊，我这音调啊，我对在是音对在是音，就是讲啊，吼啊，我甲你无共，啊就无共就无共嘛，吼，因讲你讲白白你讲英语，吼，这叫人讲英语甲迄个类似那的人英语都无共，还是讲什么西边的西德州的英语，吼，啊甲东德州啊嘛无共，啊甲还是讲中德州无共的呢。啊，因过感觉讲因拢袂讲想讲啊，我甲你无共啊，爱怎拄安怎啊？有诶人会知啊，你胸口啊，你是毋是较早倒倒位啊？就是安尼，一个迄个 small talk 安尼尔。啊，另外就是讲有一个音，有一寡音啦吼，啊讲因为电视诶关系，电视大家拢伫讲，拢伫看嘛吼。啊，你看诶时阵，可能电视看侪人可能就电视就屏蔽啊，安尼讲话。啊，所以而且讲因交通真利便嘛吼，啊，南北人咧走啊，其实逐个人有当时我搬遮我规家厝啊人，规家厝诶人搬遮搬遐，啊，大家搬来搬去啊，拢加减拢会透人。啊，所以我即摆意思是讲，其实咱即摆对咱诶侪交易，抑过咱若台顶诶人较侪人讲，还是电视较侪人伫讲诶时阵啊，讲了侪吼，莫爱讲。不管是安怎一句两句，一字两字吼，啊，其实我感觉讲，这就是影响人诶一种方式。所以咱即马伫交易这吼，还是讲伫怀疑，还是讲保存安怎吼？我感觉讲，其实不是讲保存迄个保存的必要无，因为其实你久以来，你若无人讲诶时候，你讲你看哪伫保存吼？你一代无去就无去啊，所以讲。你搁看哪里？嘿，啊，反正是讲你要推向的时候，就是爱尽量讲嘛，啊，有人要对的时候就对着呢。好，感谢Connie甲咱分享。所以目前他们讲中华民国的想法是，甲当作已经死啊，所以叫文化部做主管机关啊。因为文化是保存嘛，啊，你若是使用是叫教育部啊，所以用这个部分来推出就是中华民国甲台语当作已经死的啊，所以需要保存啊。需要保留啊，因为实际上，虽然讲咱个有人咧讲嘛，毋过讲条歹听，伊就是当作你已经死啊，所以这嘛是我真毋甘的一个所在啦。啊，当然最近有迄像赖一心有一本台语现状的册嘛，啊，伊敢若嘛当咧拍拼讲，敢是要找什么管市去努力拍拼讲，正做一个做啥台语首都，还是台语城市，我毋知，这。可能会再继续努力吧。下歹势志愿拄则毋知啥物要甲大家分享无？就是这篇的上尾段1万年，后拄去互我想着讲，皇帝头遐有咧讲说三里里，咱就会当三体换，就是一束目。这伫找台语网顶的书顶嘛超有找无，啊，就是毋知大家人有捌听说着，听讲过无？你讲一束目哦，还是啥？是啥物目？一束目。哦，有可能，因为有当阵即种，安怎讲？用字用词就是各地方各所在有一寡共款无共款的想法看法嘛。迄个术，可比讲算一束啦，迄个术，啊，伊就要表达一瞬间嘛，所以有可能，在过去拢用汉字。伫咧记录的时阵，啊，各地方你有啥物音就会变嘛。啊，其实汉字，尤其我感觉对咱即摆来讲，迄个汉字的重要性是毋是应该降低？因为若准讲咱会使用罗马字的时阵，是毋是会使较开阔、较开放，甚至迄个变化、变动的可能性较悬？前两工我就想到。我就想到讲，英语内底有一个 either or， 对无？毋是即个就是迄个嘛，叫你选一个嘛 ，either A or B， 看你要倒一个嘛。啊，伊有一个否定的，变 neither nor， 就加一个 n 嘛，啊，个 n 可能是否定的概念嘛。啊，我就想讲，啊，咱的台语是毋是嘛会使有类似即种的？有可能一个句型是毋若 A， 搁 B， 对无？毋若安怎，搁安怎嘛？还是毋若安怎，搁毋若有啥，搁有啥嘛？啊，若总讲咱用罗马字去写的时阵，
是毋是嘛会使类似英语的即种表达法？当然，现主是我还未想着讲，我要安怎去斗啦。因为英语是 either or， 加一个 n 的时阵就 neither nor， 对无？那用咱的语言去理解就是 either or 是无声母的，我就甲伊斗一个 n 的声母，表达是否定的，就两项拢毋是。因为咱的日常生活当中，是毋是有当初会想要去用到即种句法，对无？一个时候你拣一项嘛。拢会使啦，凊彩一个 either or， 另外一个是拢无爱，拢毋是，拢袂使，就变 no。当然我咧讲的迄是英语的语法是安尼生，咱的台语是毋是类似的语法？未来若准讲罗马字写侪了，是毋是用即种方式来表达？因为语言是活的嘛，空气才能进嘛。要毋过，我感觉迄是爱。使用的人坐到一个程度的时阵，大家开始感觉原底若无够用，我就去发展新的嘛。当然，这个部分佫有牵涉着讲，迄个共识，或者是迄个处理法是啥，甚至要去增加这种语法的必要性，敢有遮悬？因为即马目前，敢若较会去拄着，就是讲有一寡物件是台语无的。你叫吴明如迄哦，等下写看吧。应该是毋是翻译迄个人间世界，还是搁另外一个我袂记得。有一篇文章，敢若是伊嘛吼。伊有一篇文章就是讲台语词无够要安怎，我就讲。Henry David Thoreau 所写1848年出版的册，伊就讲神奇的物件一直冲入来这个世界啊。1848年伊就安尼讲啊，经过安尼100几年啊，180年后，迄神奇的物件传世，比伊所拄着嘛几倍啊！就准讲现主时，未来嘛是共款个神奇的物件嘛。遐神奇的物件，你台语要安尼去应付，总是会使有一寡方法嘛。当然，这方法是要安怎去使用采用，即敢进前伫啥物所在？有一寡朋友有咧讨论，大概嘛是会使真做参考啦。总是无绝对无唯一的啦。好，毋知咱台顶嘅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顺目，伊是迄个顺，顺 ，OK。有可能就是日本时代所留落遐，就是会使咱来参考啊。用目尾看，有当阵啊。伫台语的语境内底，看是闪、影、了、眼，反正有几个种讲法。迄阵我看，目前咱的教典内底至少敢有10个字吧，就是我就讲和目睭有关系啊。这是看你的语境是啥，拢会使来使用啊。好，安尼，咱应该来读一篇吧。后一篇我看几段，1、2、3、4、5、6，上尾一段，上尾就2段尔。好，安尼，志愿互你读第1段，Una 第2段 ，Carol 第3段 ，Sunny， 我毋知 Connie 你有要读无？你若要读，反正安静自在自在啦吼。我好，会使吼 ，OK， 安尼互你。第3年后壁读1、2、3、4、5、6嘛吼，我这尾读啦，还是你要读完嘛无要紧啊你。吼，志愿你读第1段，Una 第2段，Carol 第3段 ，Sunny 就是正手边迄段4段嘛吼，只 Connie 安尼，尾看 Connie 迄2段你要甲读完无啦吼，反正安心自在。好来，第5篇海味的记忆，陈桂辉吼，志愿你先读，感谢。人讲挖山食山，挖海食海，基人的海港水阁宽，袂少基人拢靠即个海港咧食清。阮阿公嘛，捌靠一片海，养饲一家大细。阿公的船摕伫无松的尾嘴，掠无松的海产，不管倒一种，拢是上青上赞的现流啊。好，感谢啊。逐年清明迄骹包，小光仔开始大出，见若好天，
风影较平的时，阿公因一阵讨海人，就会伫暗时船仔驶咧，做伙出港去掠小竿仔。因会伫船仔边挂大大粒的电火球仔来射小竿仔，看到海面规大片光影影的电火，小竿仔会规群生活来。这个时阵，骹手爱买掠，紧用网仔加箍起来，拄掠到的小竿仔活跳跳，本地透明的身躯身，因为着青镜会开始变色，若亲像闪闪闪闪的红宝石。船一个一港，阿公会先用海水甲小竿仔呛呛咧，刷落去用鼎香水药仔甲洒过，保留天然清甜的气味，才交互贩仔去卖。伊定着会炸一寡洒过的小竿仔转来，通互阿嬷煮来踢瓜的喙空。好，感谢啊，叫哪里？人煮小羹仔，我这好鼻屎，会随大声喊：阿嬷，你讲咧煮小羹仔哦？你讲咧煮小羹仔哟？我够歹呢，我的喙烂叫要顶倒来。听人讲，我就走去灶骹，趁小今年一尾踢入去喙里，迄滋味有够幸福的。食小羹仔的时，我袂专工甲乌烟爬出来，若不时就食甲一支喙仔乌麻麻。我上爱喙齿北互乌乌，甲阿公阿嬷放伫，敬拜拢甲因人家笑嗨嗨。好，感谢啊。大人的北皮鱼上钓时，伊的肉质真有味，阁无幼刺。不管是掺姜丝煮汤，也是用豆油摆火落去红烧，拢互人食甲会搭志。我上爱食阿嬷煮的北皮鱼，对，迄汤汁，迄汤汁若会搅一寡，一寡，就会当加骨几两碗饭。好，真好。好，讲你话你感谢。有人讲迄钱阵被钱气毛黑，钱迄阵钱啊，第二支是金了，七钱八气，九毛黑，七钱八气。七钱八气九毛黑，北海花啊，旗啊，是歹势旗啊，钱甲旗啊，旗啊。好，北海花旗啊的名声，烫 THNG 烫全台湾，烫全台湾，秋天食旗啊上着时，这个时阵阿公的船啊会出海去掠3点啊，花旗啊，伊嘛会专工甲有个留落来，汗流啊会放伫鼎底，会小可吹过，食着就有海水的咸，甲起来旗啊吧，旗啊吧，翅仔肉会甜，又搁有翅仔真会芳。一摆食着3种无同的滋味，会互人歹势，会互人愈食愈煞喙。对我来讲，遮的海味毋那是咱食着的，毋那是毋那互人食着的满足，又搁有一种特别的感情连结，嘛是充满爱的记忆。好，感谢啊。好，最后迄句啊，伊是写也是充满爱的记忆。啊，我讲当然也是感嘛是每一个人迄个语感思辨无共款，就讲这拢是土的意思嘛，乌素的意思嘛，也是安怎嘛是安怎。当然每一个人迄个思辨无共款，就敢若迄3字啥物真牛、正牛、足牛，这3字复数，每一个人的习惯无共款的。
啊，所以有当阵就是迄个啥，拄则可能读最后即两段，就是可能你的水平，毋若是即3字对你来讲水平足悬，你就一直会冲出来，啊，伊敢若毋若尔，这大概就是安怎讲？咱的口语上大概自咱读壳内底去掠字词出来念无啥物问题，啊，伫读念的时阵就是咱来对个读嘛，所以我就讲读册捌字，这真正是爱靠咱家己个人去努力的。啊，当然，我就讲我正式学台语文了，敢若半年的事吧，就讲2019年我才正式学台语文，按初级班开始学。虽然讲我2018年年底就学迄个台语文是为着要应付考试的，毋过我无迄种或者啥正式学台语文的概念，也是感觉。我个人是感觉，我是2019年迄个休罗才正式学台语文，按初级开始学。啊，2018年底是因为嘛算插花啊，嘛算知影讲有即个课去上。知影有课通上才去上的，迄个时阵，我嘛是敢纯粹要上课，是上课的其他的同学讲有考试会使，有7件会使讲啊，台语个会使参像什么英语一几种考试通去考哦，我嘛戆我嘛毋知影就去考。啊，当然我讲，对咱台语人来讲，迄教部的考试是倒顶年监啦，所以我一声就考到 B2， 我感觉无啥，甚至上课的时阵有其他同就讲，哇！你台语哪讲啊遮尔好？就敢若我去读大学的时阵，阮同学台南的嘛吼，对吧？毋但是半口说，还是伊真正感觉戆影 surprise 的，我毋知。伊甲我讲，哈，啊你们台北人也会说台语哦？啊还说的这么标准？我的靠北，那主持人在讲台语，你甲我讲我们台北人怎么也会说台语的？所以，到底是？我真正毋知影，阮迄个同学到底是伊受教育讲台北人袂晓讲台语，无咧讲台语的，是安怎我毋知影。我你们台北人会说台语哦，还说的这么标准，他妈的是咧所以我2018年年底去上课，然后上到3月几月敢若反正就2019年年初迄阵，有同学咧讲有考试，会使考试。因为阮迄班有一个同学，伊敢若是中教大。因毕业的其中一个条件，就是你要摕到 B2。你若摕无到 B2， 可比讲伊敢若讲4年读完，佮加2年，敢若是迄2年是爱去实习，还是安怎我毋知影。反正讲你4年读完，佮2年若佮无摕到 B2， 你就爱赔钱。我专门培养你来读台文，你竟然连这个 B2 你就摕袂到，你是咧？所以就。阮迄班的同学有一个，就是因为即个条件，伊才去上迄个课，为着要应付考试。所以我就去考的时候，去上课，上完就敢若4月几月，我袂记一啦。一直到2019年7月底，敢7月底，头一届上课，老师叫阮自我介绍，我就讲即礼拜六要考试，我罗马字拢袂晓，嘛是。因为教部无重罗马字啦，所以对我来讲，迄个无重罗马字拄啊好，所以就倒顶年间 B2 就过啊尼。当然 B2 就过，我嘛无讲特别安怎，我就是你拢有材料讲，有材料听，无啥物问题啊。等到你讲英语一句，迄个下时间甚至下4名，你才有去达到你的迄个啥目的嘛。当然沿路到遮，迄个台语路安尼行咧。安尼嘛真侪年啊！当然我就讲，对咱来讲，台语应该是咱的语言才对，只是过去无即个机会，通好用伊来吸收知识嘛。毋过我感觉应该嘛无要紧，反正即马就是至少你先甲伊讲出来，对无？摕来讲嘛，不管你伫倒位，我就讲，准讲你伫咧无台语的环境，常讲嘛，有细念的方式嘛，是会使建立家己迄种语言的环境啊，你啊，歹势，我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伊即篇文章我看着有不了侪事，拢真正要互国中生读嘛是
有伊困难的所在，对无？顶一篇有一个公啊嘛，对无？就是对公啊，就是东公啊，像迄种公啊嘛吼。啊，这篇是一个小羹啊，拢是迄两字，所以我就讲这是汉字，真正。迄若毋是咱有相当的经验，知影哦，小羹啊是会使食的，啊公啊是要底物件的，虽然讲是拢迄两字，啊毋过就讲准讲我有在听你讲，我嘛感觉迄个汉字若对你汉字捌无遐济，真正有相当的困难，吼。啊，这篇吼海味的记忆，这篇的正手名顶悬迄段的第二段嘛，伊讲啥物？毋管是参姜丝煮汤，还是用豆油买火，落去红烧。我嘛是学台语了才知影。当然，雅士罗遐会得用吼，佮讲较早伫学校，毋伫学校，就是做学生囡仔时阵，佫会想讲要变东变西吼，啥物煮啥物汤啊，煎啥物炒啥物菜，佫会咧雅士罗遐用，爱用大火小火。干那讲大火小火嘛，尾仔才知哦，买火就是有这种小火啦。啊，我嘛知为啥种买火啊，就是。变成讲，家在记哦，买火安尼，啊，所以有一寡事真正若无迄个经验，变成讲硬记的时阵，遐开搁较济心力去记遐个字词，佮你搁无一定记会起来。就准讲，可比讲，咱即摆同咱讲的时阵，真正要写吼，搁无一定写会出来，因为你讲有材料讲，你要写的时阵，其实迄个是另外一种能力啊啦。所以一个语言本质就是。听讲、读写拢爱交备，迄才是一个完整甚至是正常的语言。啊，我嘛毋是会晓喊口，但是2019年学了才知哦，有字会使写呢。好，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买火我嘛是第一次听着，以前冇听过。嘿啊，就是即礼拜就是，因为敢若我你拍字要拍出一个字嘛？嘛真无简单的，我就了找字找几百，我找无一件事。即字吼，你若要用字体，若准讲你伫 Word 即种文书处理软体，你爱去找台湾楷体楷书嘛吼，台湾楷体即个字形较会甲台湾的字会使造出来。你若是其他啥物目前伊内部已经有的啥物。标楷体、宋明体、细明体，啥物遐个体的时阵，有几落个台语字拢走袂出来，啥物音啊，对无？第三人称复数，吼，即个麦音爬山的爬，就是足字旁100、200的百，吼，啊个熬早的熬，吼，啊个啥？就是有至少可能有1、20字吧，1、20字就是遐个其他的。字形、字体、字骨，应该讲字骨啦吼，就是无都显现出来，啊无就是走对别字去，就是无共的迄个字形字体，伊可能对应的迄个做类码号，啥物可比讲，我袂讲啥物 A plus 啥物4923吼，即字可能是某一字，啊伊就对去别字安尼，啊你爱用台湾楷体。伫 Word 内底，也是相对，即马大概就是文书处理软体就是 Word 吧吼。你爱去选台湾楷体，伊才会甲才有资源所有的台语字啦。啊，所以歹即字，像这种字我就会规气怎拍罗马字，规气拍罗马字，较袂有诶走出来是拍一个册啊，吼，伊讲啊豆腐字啦，就是一个四角箍啊，内底一个册啊，吼，就去用吼做。豆腐字，啊无就是走去别字安尼。迄间我看到一个人，伊要拍引导的引，吼，就是第三人称复数，伊煞转变成归来乡，还是归去来数，迄个归的简体字，佫毋是正体字，所以有当初就是迄个字骨，迄个字体，伊对应的即个字的类码是对去啥物字？就是讲有一寡会走去就对，啊，这走去的时阵，你若毋知伊走去，啊，伊现出来别字的时阵，你就会感觉伊怪怪。啊，照顶个文，你可能会使摇出来即字啥物意思，啊，你可能就会看去无共个字毋对咧，甚至你咧学的时阵走去别字，这颠倒是无好的。所以就讲，真正句话做啥物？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
你还有相对应的工具，无你走去了，你毋知影就会甲人无共款啊，变成是安尼。好，啊，过来就是买二单的第三抓，伊嘛会专工甲有果的留落来。我毋知影各位朋友敢知影啥物是有果的？伊即种海产，两钱，迄个两钱，迄个安尼讲。袂讲两钱啦，有卵就好啊啦，就是卵嘛，嘿，就母的嘛，母的才有卵啊，对无？所以就讲果嘛，啊，所以伊咧讲迄个啥，食海胆吼，就讲海胆其实无肉，啊，所以实际上咧食的就是海胆的新鲜气啊。啊，若准讲是母的，安尼可能会抱卵的时阵，可能迄会使食的物件就较侪。最近敢若是澎湖遐吼，是毋是澎湖伊敢若即个日才开放讲会使掠海胆的款，印象中，因为敢若6月佫袂使掠。听讲有一个议员，准议员，伊想要参选的，结果就讲量早一工，还是甚至量早几点钟去共掠，去用杀掉，是安怎？伊就怎啊规去？人讲啥配算了是安怎？所以有当时即种，我就感觉因为一寡人嘛，澎湖，嘿澎湖，就是伊有一个说，迄个做啥物？就是管制时间就对，因为目前为止吼，就讲因为全世界拢咧掠鱼、掠海产种物件，因为掠甲伤超过啊。因就讲嘛，2035年以后，去海上爬网啊掠鱼，网啊溜起来啊。听伊讲2035年是一半是鱼，一半是粪扫。啊，2048年敢若是讲网啊拍落去救起来是2/3是粪扫，2/3是鱼。就讲因为遐个粪扫当然可能有两种来源嘛，一个就是船伫海上走的时阵，伊就哪啥物落屎狗啊，啥物就哪行哪放，啊，就乌白放乌白弹嘛，因为无人看的啊。啊，过来一个就是因为，可要讲迄阵日本311嘛，大海扫落去了，甲岸顶的粪扫嘛拢扫落去，因为全世界即种环境发展嘛拢差不多啊，安那差不多。台湾嘛是啊，在过去拢粪扫要带你倒，毋是带伫咧港边啊，无带咧报岸边啥即种水边啊，啊边拢是也无代志。啊，毋过若风台来的时阵，就拢甲扫落去啊，扫落去都去海里。迄你看311迄，伊讲拍一个偌久，2年嘛，就讲311造成迄个灾难了，岸顶遐个船厝啊粪扫呛落去。伊讲安尼顺太平洋拍一个2年啊，还是顺岸边可能会着，可能若迄个国家有要伊，可能甲高起来。啊，毋过有诶冲伫大海去啊！伊讲伫迄个啥物所在啊？太平我袂记，因迄个是咧山顶档。伊讲有一个啥物所在，迄个粪扫累积诶迄个面积，敢若毋系几个骹球场遐尼大。啊，因为浮伫水面嘛，所以着一寡啥物浮游生物会照用遐个资源，也是迄种方便性。啊，就怎已经形成一个生态系啊。有海鸟踮仔食浮游生物，水面下有虾啊去食遐浮游生物，啊，然后其他的啥物海底、海洋、海龟啥嘛去啊活是啥？所以到目前为止，变成讲，咱已经看到新闻，但不时就啥物海龟、啥物片空去拄着树讲，还是啥物海洋去电着网啊，还是啥，啊，这物件变成讲，咱用一个角度来讲是，这种人类地搞的，啊，所以讲2048年讲，鱼甲粪扫的侦查是安尼，所以当然，过了年前吧，就讲日本嘛开始发展讲因或者啥，箱网养殖哦，就讲卖靠野生的啦，因为野生会拄着这种状况嘛，啊，当然这个物件有当阵啊，对咱人来讲，有诶是讲啊，反正这项食完够别项啊，总是有办法吧。啊，就互遐有才调的高人去
去烦恼就好啊。所以这个海味的滋味就是可能嘛偌久之前写就是当然各上面就是讲教育部拢都过是较希望大家写较正面的啦，毋是袂使写负面的，只是你要安怎去甲弯倒转来。啊，这篇是目前看起来是无可以讲到环境这种粪扫垃圾的问题啊，你是非常正面啊你。好，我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照你讲，台湾四周拢是海，就啥物七情、八刺、九毛蟹、三点啊、花旗啊，这种海产的物件，咱理论上咱应该拢足清楚才对啦。啊，毋过真不幸，整个中华民国的体制还是啥，因就是敢若注重陆地性的，毕竟是中国遐来嘛。吼啊，所以你看迄个啥物，向海致敬。吼啊，什么开放山林这种政策、这种想法，才偌久年啊？敢若是苏贞昌做院长的时阵才开放的。啊，明明遮尔久以来，其实台湾的渔业嘛不了发展，也毋过咱对海洋的教育煞真明显不足，啊，这反射就敢若甲咱的台语相款嘛，明明遮尔侪人讲。过去明明遮尔侪人讲，现主席煞竟然20岁以下可能剩1%尔。啊，台湾四周拢是海，咱对海的认捌煞遮尔少，这可能嘛是我感觉嘛是咱爱努力拍拼的所在啊。所以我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对，伊看捌卖怪，这当然就是。最后迄个相讲的，讲别人的毋对嘛是对的，因为无人甲伊教嘛，啊无人甲伊教，伊当然就是拢做出来毋对的代志嘛。所以美国人会甲禁止条款所提到的赔款，提去予中华民国政府成立清华大学，毋是无原因的嘛，因为教育不足嘛，啊所以咱大部分的人就是讲，我就讲嘛，为什么需要受教育？就是要读册捌字嘛，捌字知道理啦。为什么需要受教育？捌字知道理嘛。啊，当然到现主时啊，可能迄个小说1984，前一阵仔读咧讲，哇，这真正是一直到现主时，吼，我就讲1984这个年过已经过啊，也毋过也未过去，年过是已经过啊啦，也毋过1984还未过，好，所以若有兴趣的朋友可能会使。翻头过去读看卖啊，1984这个小说，阮顶个是读台文版的啦，吼，不了研到啊。毋知咱台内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安尼，我来请讲。我请教某位先生，有按照讲换年可要去考上高级的认证？有啊，我目前就是伊迄阵嘛是阮老师一直在甲我鼓励啊，所以。有人我有听话啦，就是2020年我就开始考 C 卷嘛，啊，所以就是目前就是讲教育部若有 C 通好考，我就去考 C， 啊，若无 C 通好考的时阵，就考 A 也是 B 嘛，啊，若成功大学的可能变看吧，因为成功大学的考试的费用计足悬的，敢若即摆听讲已经是毋是2000几箍啊？我毋知影，我毋捌考过，我毋知影，迄阵。阮2019年迄阵，阮有其他的同学就咧讲，迄阵敢若1500、1800偌济吧，我毋知影。啊，因为因毕竟算是私立的嘛，毋是教育部即种有国家预算直接灌入去，所以教育部认证考试甲250箍尔。你若未满19岁，阁免试。吼啊，所以感觉即种物件，当然毋是。唯一的目的啦，也毋过，就讲你去学其他语言相款嘛，你学英语、学日语，总是希望讲你学过一段时间了后，是毋是知影家己的英语、日语的深浅到底如何嘛？啊，只是日语嘛要分级去称嘛，吼，对 N1 到 N5 嘛。啊，那英语还是法语，我所知就是一张考卷就甲你试出来嘛。啊，声带嘛是啊，一张考卷就试出来你的深浅啦。啊，
教育部是你家己爱决定讲你即摆要考什么级嘛 ，A、B、C 三种嘛，反正就原则上一定拢会去报名啦，有去考无去考，可能就是才看迄个时阵迄天是毋是有其他更较重要是啥物代志，才决定吧。原则上是安尼啊，所以伊是今仔日明仔载考试嘛，明年伊敢若是11月啊10月，伊就会公布明年度的规年2届考试的一寡时间点嘛。啥物时阵迄个简章上网互知，啥物时阵报名，啥物时阵寄准考证，然后考试成绩单互你知，啥安尼。即拢其实已经固定啊，毋是啥物真有技术性的问题啊，毋是啊，即种会使量早就知影人嘛较好安排啊，应该是。好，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安尼，因为时间的关系，咱即个读个拢我是拍算即几工仔就到7月3日进前吧，看会使读偌济，反正就甲即个因这学生组的即个朗读稿甲读到完啊哩。好，大概是安尼按算再来读台湾通讯广播，网络顶管找会到的啦吼。安尼，咱因为时间的关系，咱即个朗读稿就暂时先读到这。感谢台顶的朋友做来读念，感谢台下的朋友听我咧顶管网读网分享网交流。今日读到这，感谢，谢谢，拜拜，再会。